报告 ，baby 啊，我刚才一刷，你可知我每天会用多长时间手机吗？10个小时，合着我这一天除了睡觉，几乎都在看手机了。我就想，没有手机的一天会是什么样子的？反正放假闲着也没事干，拿上100块，那么试试就试试啊。其实我现在内心慌得压皮，我就感觉我手机一直在响，我特别没有安全感。现在，关键现在我都有点迷路了，我都不知道我现在在哪儿。哈哈，天无绝人之路。爷爷有地图吗？好多钱？来，你切记，你别管记声，反正你切记。哈哈，只要你会看地图，走到哪你都不用怕迷路。括弧重庆除外。虽然走错路了，但是有意外收获。在这看到了一个花鸟市场，可以转一转。来一口。这么一看，确实感觉自己家里的绿色太少了，没有什么升级，得多买点。哦，这个好漂亮，这个多少钱？不是我不买，主要是我今天的花销是有预算的。那挺可爱的啊，35。我再转一下啊，我再转一圈回来了解一下。哦吼吼，狗狗西高地嘛，这不是？好活泼呀，太可爱了。100块卖吗？哇，原来这里边全都是卖狗的，尴尬期了啊！尴尬期也没事啊，以后就肯定很漂亮，很可爱。35，30块钱，给我拿一盆吧，嘿嘿嘿，谢谢。这个放卧室里不错。不能再买了，我这就剩25了，还想回去买个菜做饭呢，把这撑了吧。再拿点小米辣吧，老板儿，吃点绿豆芽吧，拿几个鸡蛋吧，4块钱的，这样正好就是7块，然后我给他22，找我15就够了，剩下10块钱打车回家。老板儿，那个黄豆煎吧，8块钱。这下看来是只能走路回家了。不行，我得先看一眼手机，我感觉得有几10条微信，几百个电话了。还好没有人打电话，没有人发微信，没有人在乎。那么好，今晚准备做个爆炒酸辣豆芽，再做个爆炒双椒鸡蛋盖饭。本想做盖面来着，没买到面条，但是水回再复。虽然降温了，但炒菜还是有点热。我还挺好奇，重庆是不是全国最后一个降温的？前段时间做饭，饭没熟，我先熟了，就买了一个美的的厨房空调，制冷特别快，不怕油烟，而且是专门在厨房使用的，不是那种直吹，不容易感冒，清洁起来也方便，关键还划算，有美的以旧换新补贴，还有30天内免费试用。喝一瓶啊，喝一瓶。尝尝做的这个饭啊，真香！今天超常发挥了，庆祝一下。嫁给我，你可都是享福型了。今天做双椒鸡蛋，明天做酸辣豆芽，后天做双椒鸡蛋盖饭，大后天做酸辣豆芽盖饭。少了一口了，干了！欢迎他们俩成为家里的一员，到家里必须得喝点。我妈老这么干，她在家里老拿啤酒浇花。能给她换个大点的盆。今天还是蛮充实的啊。出门呼吸了新鲜空气，看了狗狗，买了花，然后还买菜回来做了饭。你这要是以前没事在家玩手机，那不知不觉一天就过去了，饿了就叫个外卖。今天突然也明白那句话了，要放松点儿，你的人生没有那么多观众。